下完雨，我们趁着雨停赶快去遛狗，可是他们两个的爪爪都湿了，现在要帮他们吹干一下。平时如果下雨天遛狗要注意，要吹干，容易得指尖炎。脏兮兮的手，我们先来吹一下爪爪好吗？它都飞架了，看到没有？我用冷风吹它，它不是很害怕。你看飞架，吹干了吗？好了，小狗都吹干了，走吧。不喜欢吹风机。乖乖。他的嘴又脏不脏的，笑死我了。怎么了？我看是什么表情呀、啊？我不剪指甲，我把它吹一下好吗？喜欢吹冷风，现在怎么感觉很舒服的样子？让妈妈帮你，爸爸帮你吹。大哥，大哥，叔叔在干什么？佳哥，你已经吹完了。又不烫，可以，这你抓到了，可以。走开！好，我吹干了，快走，吹干给我。